感谢大家没吃中餐的鼓掌。加点尖叫就更好了。谢谢，我的表演到此结束。哎，还没开始呢。开玩笑啊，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搭档。刚刚主持人说嘛，李玉秀，马来西亚侨生，啊，他是正职。掌声要大声一点，来，请解释起来。哦，台湾人热情。啊，马来西亚不是每个都这么不要脸。哎，政治大学高材生啊，不敢当啊，人又漂亮，谢谢，长得又聪明，有一点。哎，不过他有一个困扰。什么困扰？太娇小。哦，对，是有。说太娇小，没出去啊，在路上老被小学生搭讪。不过后来也不错，因祸得福，交了一个日本男朋友。谁啊？鼎鼎大名啊。嗯。柯南啊。那像不像不美吗？既然你跟大家介绍我啊，我也给大家介绍介绍你。介绍我？对。可以不用，没关系。黄奕豪。硬要介绍。貌不惊人。哎。嗯，不过至今有个记录无人能敌。我还有记录。今年29岁啊，单身29年。我不在乎大家有什么反应。怎么了？我们两个很不熟吗？不是单身29年吗？你都没有发了我的 Facebook 吗？怎么了？单身29年这件事，在上个星期已经成为过去式。小静在上个星期结束了29年的单身岁月。你交女朋友了？正式迈入第30年。啊？又被绝了？你知道吗？为了追这个女生，我花了多少的苦心？我自从认识她之后，每天远远的跟着她。嗯。我看她去超级市场，我上去。嗨，真巧。你也来买东西啊？啊！我看他去买饮料。哎，上去。嗨，真巧，你也口渴啊？我看他去慢跑，我上去。嗨，真巧，你也喜欢跑步？我看他在厕所外面洗手，我上去。嗨，真巧，你也尿手上吗？这什么啊？就这样过了2个月。嗯。他对我始终是无动于衷。表示这个女的神志清醒。上个星期我忍不住了，我冲到她的面前，跟她说：“小姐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要不然这样好了，你觉得我哪里不好，你告诉我，我改。”她倒是挺有诚意的。那个女生对我微微一笑，怎么说？嗯，那要不然这样好了，你觉得我哪里好，你告诉我，我改。可是判死刑了。我那天不像大家这么开心啊。晚上的时候我很难过，我瘫在自己家沙发上，选台器一台一台的转。突然我看到一则新闻，新闻上面说啊，医学界把人的痛苦指数分成12级，说第一级是让蚊子叮一口，第12级是女性分娩。哦，对对对对，生小孩最痛。痛个屁啊！我那个时候痛苦已经超越分娩，我超越第12级来到第13级了。那是分娩的时候让蚊子叮一口。吓呀！我们也很想像别人一样。怎么样？还喜欢的女生啊，手牵着手一起逛街，肩并着肩欣赏夜景。头靠着头，不思心事，嘴对着嘴。啊！下流！不是，凭什么别人都交到女朋友，我就交不到呢？要是我看，是你的外形条件不好。我的外形不好？丑男跟帅哥就是注定不一样的。是吗？外形就是吸引异性的先决条件。哦。像你这样。不太好说。是哦。今天要是个丑男过来跟我说话，人家想认识你啊。那是种骚扰。那要丑男来，那要帅哥来找你说话呢？帅哥啊，漂亮。
那丑男不修边幅，邋遢；帅哥不修边幅，有型啊。丑男讲话不正经，龌龊下流；帅哥讲话不正经，幽默风流。丑男要是没有女朋友呢？天经地义。那帅哥要是没有女朋友呢？那他可能有男朋友吧？你根本就外貌协会嘛你？我是啊。所以照你的意思是说，长得丑的男生注定交不到女朋友？其实也不是这么说。如果你外形比不过人家，就得从别的地方下手。你可不可以跟我说一下，那个女生到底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女生喜欢啊，女生喜欢男生要温柔，男生要温柔，然后是体贴，是帅气啊，多金，聪明，幽默，可爱，才华洋溢，才高八斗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无所不知，无所不晓，能言善道，胆大心细，举一反三，机智过人，任劳任怨啊。我说东他不会往西，我心情不好他陪我看星星，我饿了他请我吃王品，我抱星光他陪我夜宿 KTV， 我 kimochi wa rui 他当我陪笑的工具。你要喝红茶吗？啊！李玉秀小姐，怎么了？你是要个男人，是要条狗啊？那黄奕豪先生怎样？你抱持这种抗拒的心态，你是注定交不到女朋友的。有这么爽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那个条件太多了，太复杂了，有没有可能帮忙简化一下？想交女朋友还怕麻烦啊？帮个忙嘛。其实说穿了就几个重点。哪几个？首先是要帅气啊，接着是有钱，再来是聪明啊，再来是幽默，还有体贴。就这五个？对，这五种条件你起码得掌握一样。这五个随便都有嘛？是吗？那有多难？首先说外形，零分。有这么糟吗？你一个月赚多少钱？25000。零分。这就两项挂零了。你哪间大学毕业的？文化大学。零分。哎，哇，政治大学了不起是吧？再上一个文化的，有鼓个掌来看一下。有，你看啊，文化大学的人开始参加文化活动。不行不行啊，这样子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文化大学收你这样的学生，零分。你这人身攻击你。好，那我出道题目给你猜猜，答对了就算你聪明。就你长得跟小学生一样，你考我啊？什么？我小学生就能考倒你？尽管来。如果说一等于五，二等于六，三等于七，四等于八，那五等于几？五等于九。错。错。五等于一。五凭什么等于一？我一开始就跟你说了，一等于五。骗人这不算的，下一题。说你笨，你还不承认。再来是幽默。幽默，哎，等，你刚才前面什么分数拿不到没关系啊？嗯。怎么样，我都是相声演员，幽默风趣肯定没问题。好，那你说一段笑话逗大家笑一笑。说笑话，我专门的。哎，我有一个特别幽默的谜语啊，大家一起猜一下。啊，听好了。远看是电扇，近看是电扇，电扇是电扇，就是不会转。那是坏电扇。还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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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远瞧灯笼大，近瞧打灯笼，走近留神看，灯笼进窟窿。这是破灯笼。远看是条狗，近看是条狗，打它不走，骂它不走，一拉就走。这是死狗。
我觉得啊，再来最后一项你一定要拿到分数了。啊，如果这项你再没有分数的话，哎、黄一豪，你就准备遁入空门吧。啊，那最后一项是体贴啊，这不仅是最后一项，也是最重要的一项。哦，如果你对女生够体贴的话，就足以弥补你的所有缺点，让她对你死心塌地。是吗？对，体贴啊。嗯，我对女生很体贴啊。是吗？看不出来呢。超体贴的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就好人做到底，啊、陪你在这里演练演练。怎么演练？比方说你要约我出去玩，我约你出去，对，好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我转身就来，转身来。吃完之后带你去游泳，游完两个小时之后上岸，之后去猫空喝茶，喝完茶去看电影，电影票我都买好了。我最近等一下，黄一豪先生，怎么？你这是哪门子的体贴啊？我都帮你规划好了，还不够体贴啊？你这叫做大男人主义，说什么就什么，一点都不尊重女生。那要不然呢？最重要的就是要学会聆听，体贴嘛。要聆听是吧？聆听。好好。再一次，好，玉笑，要体贴。啊，笑，哎，你可以陪我出去玩吗？哎，好啊，什么时候？啊，你说呢？嗯，星期六好了。随便啊。那我们要去干什么啊？你说呢？嗯，去吃个饭好了。随便啊。嗯，那想要吃什么啊？你说呢？看你想吃什么嘛。随便嘛。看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嘛。随便嘛，我什么都吃。那吃大便好了。好，哎。怎么说话的？有你这样的吗，黄一豪？哎，你有没有一点点的主见？你自己要我聆听哎。这你不能什么都你说，随便啊。哎，我觉得你们女生很麻烦哎。我帮你规划好了，说我大男人主义，却依着你又说我没主见，到底想怎样？我觉得你真的是一点把妹天分都没有。我就是新手。我教你个方法，听好了，下次约女生，功课要做足一点，给女生多一点的选择，这样就显得你又有主见，又懂得聆听女生。懂了，懂了，懂了，这次肯定没问题。OK， 没问题。笑，哎，你可以陪我出去玩吗？嗯，好啊，什么时候？你是礼拜五、礼拜六、礼拜天哪一天比较有空？星期六好了。好，那你要出去吃饭、逛街、看电影、唱歌、兜风还是看风景？不如我们去逛街 shopping 吧。好，你要去台北的西门町，台中的一中街，好啊，高雄的新爵江，好，日本的银座，美国纽约的第五大道，还是法国巴黎的香榭大道？那我们改出去走走好了。那你要去阳明山的擎天岗，好啊，淡水的渔人码头，野柳的女王头，北海岸的白沙湾，乌来的瀑布，百慕达的三角洲，非洲的莫桑比克，还是银河系彼岸的纳美克星？那美克星，那我们改吃饭好了。给你念三遍。我不管，要体贴。那你要吃中餐、西餐、简餐、意大利餐、日式料理、韩式料理、法式料理、德式料理，还是中国厨艺学院的特制料理？吃西餐好了。我家牛排、贵族世家、红屋西提、王品，还是不思奎？王品，反正你请客。为什么要我请客？不请客我就不去。请客就请客，那我先去定位，你等我一下。好。啊，对对对，你想要做靠走道、靠出口、靠厨房、靠厕所、靠近窗户，还是天花板的隔间？我靠窗户，靠窗户。哦，哎，你想吃什么？那边有美国酥烤牛小排、法式羊小排、焗烤龙虾、蒜蓉龙虾，来自西西里岛特产的香蕉鳄鱼，还是伟大航路上的功夫海牛？我要看医生，我崩溃了。那你要用走的、用滚的、用爬
的？坐轿子、坐机车、坐计程车、沿路拦车、坐救护车，还是坐灵车？坐灵车。哦，好。哎，你先别走啊，你。怎么了？你还没告诉我，这样够不够尊重女生 ？O 不 OK 啊？你想交女朋友啊？